大家好。台线轩 QCC 成果发表，我是报告人范胜富。我们台线轩成立的日期是2014年1月3号，辅导员翁子轩，部门组别加工课台线组，圈长韩玉玲班长，圈员我本人刘美云、李一路，平均年资8年，活动日期2014年1月3号到8月30号。这是我们 QCC 注册登记表。我们固定圈会的时间，每星期二下午1点，圈会地点会议室。我们 QCC 的记录表里面有我们组员所提出的各种可能发生不良的原因。最后，我们主题的决定是降低裁错线的次数。裁线不良的原因可能有以下3点：一、米数错误；二、线裁错误；三、条数错误。又以米数错误的影响程度最大，因为米数错误呢会造成配线无法组装，米数太长会导致空间拥挤无法组合。所以我们的活动目标是比较活动前后效率提升的情形及不良率的降低。我们实际的时间跟计划的时间呢，实际的时间有比计划的时间还要来得超前一些。现状把握，改善前数据收集。3月份自动裁线的总条数是49549件，自动裁线错误4件。人员裁线的总条数呢是31427件，人员裁线错误是10件。4月份呢，自动裁线的总条数呢是46440件，自动裁线错误呢是8件，人员裁线总条数呢是43380件，人员裁线的错误呢是14件。由上表得知，3月份每万条裁错1.73条，4月份每万条裁错2.44条，2个月平均每万条错2.09次。也就是图表这里，所以我们的目标设定是降低裁错次数50%，及每万条错1.05%，也就是红色的这张图表。这是裁线不良的鱼骨图，又以红色圈起来5项，影响程度最大，有红色圈起来的部分，人员调动、拿错线材、上架分类错误、设定错误，还有标签错误。一、人员调动，各单位资源情形属正常现象，故不做对策。2、拿错线材也有可能跟第1项一样，就是2项是相同的，所以呢，1、2项合并执行。拿错线材还有另外一个可能性呢，是那个线材的笔名呢过于类似，比如说呢902A 或者是902。3、4项呢上架分类错误跟设定错误呢，因为都是人为因素的关系，所以呢我们透过竞赛的方法呢来降低不良的次数。标签分类错误，标签分类为不同部门执行，所以无法制定对策并要求改善。这是我们的资本的记录。最后呢，我们的对策内容呢是决定了追踪良率。6月4号实施表扬，然后呢，6月份的不良件数呢明显降低。效果确认，改善后数据收集。5月到6月呢，自动裁线的总条数呢是1万多件呢到5万多件，自动裁线错误呢是4件。人员裁线总条数呢，5月到7月是大约都是3万多件，人员裁线的错误呢是1到5件。
效果确认，改善前后比较。3、4月呢，自动裁线的总条数呢，大概是4万多件呢，将近5万件。然后呢，自动裁线的错误呢，大概是4件到8件。人员裁线的总条数呢是3万多件呢到4万多件。人员裁错线呢是10件到14件。改善后自动裁线的总条数呢是1万件到5万件。自动裁线错误是4件。人员裁线的总条数也是3万多件到将近4万件。人员裁线错误呢是1到5件。由图表可知呢，3、4月的不良率比较高。5月份因为公司举办渔工旅游，所以不良率也跟着明显降低。然后6、7月是比较偏低的。由上表得知呢，5月份每万条裁错0.00条，6月份每万条裁错0.99条，7月份每万条裁错0.74条，平均每万条裁错0.58条。在目标设定每万条裁错1.05条以下，所以达成设定的目标，改善成效是72%。我们将延续这一次 QCC 的优点，然后呢持续的改进，希望呢以后能找出更多方法来改善不良，以良率第1名加以奖励，正面表扬有效提升工作气氛及效率。效果确认，不良率从14件降到5件。由以上呈现资料可得知，皆以人为因素造成。为了避免异常情形发生，应采取互相监督及确认。当有无法确认时，应会同主管讨论之，减少不必要的错误。下期活动主题：剥皮圈、脱外背、剥新线。选题理由：降低剥皮的不良率。以上报告完毕，谢谢大家。丢的吧？我刚才提到说因为不是人为的关系，所以有没有对策？对策就是我们追踪良率，然后就是比赛看谁做的比较好，做的就是不良率是最低的，而不是一直去抓那个最差的部分的人。他们就是做最好的，然后他们就全部的人，可能他们早会还是什么，然后他们就表扬他。对，他们是用表扬的方式。这一期结束以后，后面会持续做，就是延续这一次的优点，然后持续的改进，持续的表扬。对啊。第2章吧，还是主题选定了没？这边啊，就是你们说严重性，因为我看你们的严重性是米数错误，它的严重性是最高，可是线材错误其实它的严重性应该跟它相差不多吧？因为线材错误呢，它还有其他的厂商可以用。除非比较说某一种线材只有某一个固定的厂商在用，那个就没有办法说，就是只能当废料处理。可是大部分的线材呢都是可以，都是可以互相讨论。那米数错误也相对的，如果你裁长了，你可以以后转到短的用啊。米数错误，因为米数错误最难发现，通常是到客户那边才发现。如果是线材错误的话呢，在厂内就会被发现。但是你米数错误不是在检查那边就会有的。有的线数太长，太长检查不出来，对，就一个一个连，对，太过长了。对啊，只能大概目测大概是可以。要不要提问的？谁又帮我？那个标签分类我不太懂，那个为什么没有执行？但是说是别的单位是指那种标签，就是一个办公室对标签，它可能有的，因为
久了的，或者是小数点啊。譬如说我们的线材有时候是0点它分类的，他讲的是第五个分类是什么意思？第5个就是因为那线总个分错了。标签出来，对不对？他们里面会分类，比如说9021会分列9021把，然后还有这个掺在里面， 902193或者9321把，可能把9321放到掺到9021里面去。然后我们有时候是我们标签的分类的时候，我们是照长度，由长至短。可能因为在排的数据中没有注意到那个一个线图不一样，所以跟着排出去。所以是会有对。没有解决方案的。解决方案就是我们这边会再想加确实的在，就是自己再确就是裁的时候再对，然后并要求对标签的部分，就是只要有发现的痛苦，他们也要改进。它绑错应该是不是来讲是突发的，不可能是。对，就是没有那么高。所以它不是像说你这一出错，跟你讲，下次一定会对的，理论上。然后我再开放20个问题。因为其实很多异常来讲，最难解决的是人为异常，所以他们想了一个办法，就是用表达方式。那其实像我知道有一些单位他们是用惩罚方式，比如说买饮料啊什么之类的。这个被那个劳动部投诉。你还是会吃到别人，你可以做好一点就可以吃到别人的。有些单位，单位是扣钱的。基本上是人认为的话，就是可能要用一种激励的方式，因为因为你们的成果是有效的，所以就是我想提出的疑问就没办法提出，因为它是有改善。我很乐意。他认同。可是这种，那可是如果当你线材错误的时候啊，像如果有平保的例子，那我要将对这些客户的时候，如果他们对这种真写不出，对你们可以就是说再继续，因为你这就改善嘛，所以我们就好不错，但是我们要尽量再去想求有没有更好的方法。对，这种对策我写不出去。还有没有？倪轩。我没有问题，我只是多少时间？10分钟，休息。